安全帽的作用。安全帽的作用是防护，包括防止突然飞来物体对头部的打击，防止头部遭受电击，防止从两米至三米以上高处坠落时头部受到伤害。安全帽是指对人体头部受坠落物及其他特定因素引起的伤害起防护作用的帽子。按用途分有一般作业类安全帽和特殊作业类安全帽两大类。按应用领域可分为玻璃钢安全帽、ABS 塑料安全帽、胶布矿工安全帽、防寒安全帽、竹编安全帽等。安全帽颜色的选择随意性比较大，一般以浅色或醒目的颜色为宜，如白色、浅黄色等。每种安全帽都具有一定的技术性能指标和适用范围，选用要根据所使用的行业和作业环境选购相应的产品。